我是一个影视制片人加自媒体博主，老刘是理工科博士加金融从业人员，我们两个经历了三年的异地恋，接下来我们的异地恋可能还要再坚持个三五十年。What？ 今天就和大家聊一聊，我和老刘都是怎么样度过异地恋。首先我们要认清一个事情，你说现在的年轻人因为工作调动了，想换个环境了，出国留学了，异地恋在现在这个时代是一个非常普遍的事情。我觉得现在可能对于自己的人生规划、职业发展比较有野心的男孩女孩们，就会把距离这个问题看得很轻。我有一对朋友，男生是厦大的，后来去了美国读研究生，女孩好像当时在国内，后来这男孩在美国工作了之后呢，这女孩就去了英国读研究生。等这女孩读完研究生，他们已经分隔了四年了，然后呢这个女孩又来了美国读另外一个专业的研究，这俩人呢都在美国的不同城市异地了差不多七八年，现在他们俩终于在纽约各自找到了工作，而且还赚了贼多，过上了神雕侠侣般的浪漫生活。所以说我觉得当你在追求必要的个人前途发展的时候，异地恋是可取的，只要你们的心在一起，距离绝对不会成为感情的羁绊。培养参与对方生活的默契，让你俩都互通心意，确认心是连在一起的，这时候你们就要学会培养默契，养成参与对方生活、参与对方情绪的习惯。因为我发现我自己以前也会这样，就是喜欢让对方来猜，后来我就发现这样做的效果其实并不好。当我包裹了我自己的情绪，我会发现对方他也会像我一样，就不愿意让你知道他的情绪了。所以我的经验就是，我一定会主动的跟他分享我的喜怒哀乐，我这个行为就会鼓励他也跟我分享他的一些情绪，两个人之间的沟通就变得更加的有效、有趣、有意思。老刘和我的情况就是，他会很喜欢主动的去跟我分享一些他一天当中的小事情，比方说他今天打球叱咤风云、称霸全场，觉得自己帅到上天，或者说他今天写程序这个 bug 一直修复不了，他觉得很累。他丧的时候我就会鼓励他，他难过的时候我会安慰他，他搞怪的时候我会和他一起搞怪，这样子就会让我觉得我很有参与度，虽然是很流水账、很细枝末节的小事情，不仅更加有安全感，也会让我们觉得距离其实很近。那我其实之前收到一些豌豆们的私信，就可能会有一些抱怨，说另外一半好像对自己的事情不怎么感兴趣。如果你觉得跟你谈异地恋的另外一半，他不愿意主动积极的跟你分享他的事情，如果是我，你就可以严肃认真的跟他讲，你希望参与他的生活，反过来你也希望他来参与你的生活和情绪。如果他还是不愿意，那你就可以和他说，老娘时间很宝贵，不要浪费。再见。共同制定一些生活小目标和小计划，小到你们一起打游戏组队做任务，大到你们未来会在什么城市生活，有什么样共同的人生追求和目标。我记得我当时还在纽约的时候，我和他之间其实隔了来回要8个小时的车程，他那时候还每周都来。然后后来有一段时间我们俩都特别忙，就好像有挺长时间没有见面的，然后我就提了一嘴，哎，好想去游乐园啊。谁知道过了一周左右，他就跟我说他某某时间段有假期，然后他已经制定好我们去奥兰多游乐园圣地的旅游计划啦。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的 sweet， 只要有一个计划，而且你们俩都在一直往那个地方迈进，当然了一个大计划可以分割出无数个小计划，你们一起去完成，其实是非常有成就感的事情。有条件的话，给对方准备一点小惊喜了。我记得我那时候2018年年底吧，我要回国录一个节目，当时在新疆录节目，老刘就给我发微信，我说我这里下雪了，他说他那也下雪了，然后我就立马上网网购了一件大衣到他家。老刘那个感动啊，我记得那个时候我总是跟他抱怨说，我每次在办公桌那要充手机电的时候就特别不方便。过了几天，我就收到老刘给我买的一个无线的充电器。礼物虽小，情意重啊。当然了，我不是说一定要花钱买东西啊。我在洛杉矶，然后老刘有时候会告诉我说，哎，你们明天要下雨，你带把伞吧。就连我自己都没有关注到，他会通过这种小事去告诉你，他其实和你处在同一个空间。这一点在异地恋里面，我觉得是很重要的。这样子，我觉得异地恋它所带来的距离上面的难受就减轻了很多。你可以自己给自己哦。我之前在直播里面也跟大家聊过这个话题，我觉得你一定要在自己的某一个时间段里面给自己列至少3个目标，来分散你的精力和注意力。就比方说你现在可能大一啊，找一段甜蜜稳定的恋爱是一个小目标，把英语4级过了是一个小目标，去某个企业实习是第3个小目标。所以当你的精力被分散到这几件事情上面来的时候，你一个事情如果没有完成，哎，我还有另外2件事情足以支撑我呀。假设说啊，谈恋爱不顺利，哎，但是我英语4级过了呀，哎，或者说我这个学期绩点不错，这个学期我学会了打网球，这个学期我学会了吉他。你要让你那段时间的人生意义不仅仅只局限于感情上面，这样子你才能找到人生安全感最佳的平衡。为什么我们说有很丧的时候，就是你把某一件事情的负面情绪放得太大，一段时间里面多制定几个目标，你就会发现安全感。 You can buy it yourself。